改造游戏，打砖块。接下来呢，我们要教各位同学呢，怎么样把原来的打砖块游戏呢，加上 Pickleball 的互动控制。好，那各位同学这还记得吗？这是我们之前做的这个游戏的画面。好，那我们呢就是控制下面黑色的板子，好，然后让这个球掉下来的时候我们能够接住，然后它才反弹打上面的这些砖块。好，那我们先进行游戏说明哈。打砖块呢是利用球的这个运动打击上方的砖块，砖块被打击之后呢就消失不见。那玩家呢，现在呢我们是要用滑杆的方式来控制板子，好，以防止球掉到这个地上。那当玩家按下空白键的时候，游戏呢就开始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进行制作。好，各位同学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是原来的游戏哈。那在这里呢，我们看到这是板子的这一个角色，那它的程式码呢，事实上就是按下空白键之后呢，它的 X 呢就会随着这个滑鼠的 X 坐标做移动。好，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个测试哈，就是当我按下空白键的时候，好，那我们再做一个移动哈。那基本上我们是用滑鼠的这一个 X 坐标来做控制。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把它改做齁，让它能够使用这一个滑杆来做控制。好，那应该怎么做呢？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齁。首先呢，各位同学，我们在资料这个部分呢，我们先产生一个变数。那这个变数呢我们就叫它做滑杆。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呢要做一件事情哈，就是呢让它能够去重复去侦测哈这一个 pickleball 里面滑杆的侦测值，所以我们必须写一个公式，就是设定变数滑杆等于什么呢？等于更多积木里面的这个滑杆的一个侦测值。好，那之后呢，我们防止它齁就是一直要做侦测，所以我们给它一点点空隙齁，免得它有时候容易宕机。好，那我们在这边呢给它0.1 秒的一个时间。好，所以呢当我们按下空白键的时候呢，就会设定这个滑杆呢为滑杆的侦测值，然后每隔 0.1 秒的时候它就重复的去做存取。好，那接下来呢基本上呢我们就要来处理我们的滑杆怎么样对应到这个 X 的一个坐标齁。好，那这里的话我们一样就是当我们按下空白键的时候，那我们一样也要做一个重复执行。好，在这边呢就我们就不需要这个滑鼠的这个 X 坐标。那在这边呢我们有一个换算过的一个公式齁。那在这边呢它需要用到一些运算上面的齁，所以我们要用到乘法。好，基本上它是这样子的齁，公式是滑杆好乘上一个数值齁 ,24。好，之后呢再用除法，好，除法在这边。好，各位同学把它拉过来。好。好，除以 5。好，那之后呢再减掉这个240。好，这个呢是需要是透过这个数学的一个计算算出来的齁。那各位同学我们就先不跟大家介绍，那大家就把它记下来。好，之后呢我们把它放到这个移到 X。好，那这个可能各位同学要稍微看一下。好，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稍微做一下整理。好，那这样子呢就完成了我们将这个游戏呢从原来的用滑鼠来控制板子，好，改成呢我们用这一个pickleball 来做控制。滑杆与 XY 轴的对应，在打砖块的游戏里面呢，我们呢用滑杆来控制这个板子的 X 坐标。那接下来呢我们就针对我们之前用的这个公式呢加以做一个简单的说明。首先各位同学我们来看一下，好，这个是 Scratch 的舞台区，那在这里的话呢它是用坐标来标示位置的。好，那各位同学可以看到左右的部分呢它的 X 值呢是从240到负的240。好，那 Y 的部分呢从 Y 的180
到负的180。好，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呢来标示这一个角色好的一个位置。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滑杆呢要跟 XY 轴做对应。首先我们知道 Scratch 的舞台区呢是一个480×360的一个区域范围，那 X 的坐标呢位于负的240到正240之间，那 Y 轴呢则是位于负180跟正180之间。那为了能够让滑杆的值啊，滑杆的值是0到100，能够平均分配到这个 X 坐标，也就是负240到240之间，好，以让这个滑杆的值能够平均分配在这个Y 轴，好，就是负的180到正180之间。所以呢，我们要做一些转换。如果说呢，我们要让这个滑杆能够对应 X 轴的话，我们就必须要使用这个公式。好，这个公式呢，就是滑杆侦测值乘以24除以5，再减掉240。那如果呢，要对应 Y 轴的话，就要用这个公式，就是滑杆乘上18除以5，减掉180。